贝利亚，我肚子好饿啊。来，赛罗，你先来这里坐休息一下。来，小心点。贝利亚，我肚子好饿啊，我快坚持不住了。赛罗，你在这里等着，我去给你找吃的好不好？你在这里自己小心啊，我这就走了啊。好的，贝利亚，你也要小心哦。肚子饿得发痛了，怎么办呢？我的头怎么晕晕的？贝利亚，救救我，贝利亚。诶，那不是黑熊吗？我来找找他。黑熊，你这里有吃的呀，可不可以分两个给我呀？那不行，我自己都不够吃呢。求求你了，赛罗已经肚子饿得不行了，你就分给我两个吧。真的吗？真的，我没有骗你，求求你了，黑熊，你就分给我两个吧。哎，看在你这么诚心的份上，我就送给你吧。啊，谢谢你，黑熊，真的太谢谢你了，我回头再来感谢你。我现在先走了。走吧。赛罗，我找到吃的了。赛罗，你怎么了？你不要吓我啊，赛罗。你既然离开我了，我在这里还有什么用？我在这里陪你。